那你知道 Outpainting 也就是外部绘制它的作用是什么呢？如果你想搞清楚这个问题的话呢，我们需要从一个根本的问题来做一个分析，那就是分辨率对于图片构图的一个影响啊。那我们经常会使用各种各样的分辨率来生成图片，比方大家经常用的16:9啊，甚至9:16啊，或者4:3或者1:1。那比方说肖像级别呢，我们经常会用4:3或者说宽屏我们会用16:9，竖屏呢我们就会用9:16。但是你要知道，这些东西呢，除了在像素的纵横比之间有差距之外呢，其实对于整个的模型生成图片呢也是有影响的。那我们可以简单的做一个对比，大家看到的这个是一个普通的16:9的一个横版的图像。这个呢，我生成了很多张，那大家会发现，那么这个人物的视角呢，基本上是在胸部以上，非常的明显。那如果我们现在把它变成9:16，也就是竖屏的，那你会发现人物的这个主体呢，它的这个构图呢，可能会有腰部以上的、胸部以上的啊，但是呢，你会发现其实还是腰部以上的居多。那还有呢，就是我们经常会用到的这个1:1的，那就是整个的模型它在训练的时候用的一个尺寸。那这个时候会兼顾我们宽屏和竖屏的一个特点。所以说呢，你要注意分辨率呢，它是对视频的构图有这样的一些影响的。所以说呢，如果你想让一个视频具有更多的元素，或者是你想表现的东西在里边的话呢，有的时候我们可能会用到 Outpainting。那我们先来看一下 Outpainting 怎么来做，然后呢，我们再来说，那这个 Outpainting 它的作用和我们传统的这个直接生成出来的图片到底有什么区别？那我们先来生成一个提示词。这儿呢，我用 Gemini 呢来生成了一个提示词，大家看一下，这个主题呢是在灰暗的咖啡馆当中，坐在窗边喝咖啡的女孩，然后呢瓜子脸、黑长直，然后光影艺术。光影艺术的意思是说，我希望在整个的图片里边呢会有一些光的这种反射，整部的暗调啊，就这样的一些设计。另外的话呢，我写了一个细雨蒙蒙，也就是我希望它是一个雨天的场景。其实这个里边要包含的元素呢就很多。那么我们不用去看它生成的这个具体的提示词，我们直接看结果。我们把这个提示词放到一个标准的 Flux 里边的工作流里头之后呢，我们可以得到这样一张图片。大家注意啊，在这个图片里边呢，我们可以把我们想表现的元素呢表现的都比较的完整。那你要注意，我现在用的分辨率呢就是1:1。当然是多少你可以自己去设定，我这儿用的是720×720，有人说我用1024×1024，这个也可以。那么这个跟什么相关呢？一般呢会跟你生成的最终尺寸相关。比方说你最终呢要生成一个1920×1280的，那你可以先做一个1280×1280的，然后再把它扩充到1920×1280。那如果我想做一个1280×720的，那你就可以先做一个720。这样呢，我给大家打破一个误区啊，就是Flux 呢和我们说的那个 XD-XL 还是不一样的。XD-XL 在生成低分辨率的时候，它可能会出问题，但是呢 Flux 其实呢是没有这样的顾虑的。因为你要注意，我们如果把分辨率调小，仅仅是说这个图片呢可能有一些细节它是不够的，但是图片呢不会出现走形或者生成错误的这种情况。那比方说我现在呢把它改成512×512，大家会发现啊，这个构图也没有问题啊，那只不过就是你放大之后，由于它分辨率的这种限制呢，它不可能把细节生成的非常棒，那你需要做一些这个额外的修复啊，所以说呢 Flux 在生成小分辨率是没有问题的，你不要有太多的担心，这是大家普遍存在的一个误区。那其实呢，如果你现在关注 Flux 技术，可能都知道现在很多人在训练这个 Flux 的 LoRa。那这个 Flux LoRa 在训练的时候呢，我们其实既可以用512的，也可以用1024的。所以说呢，这个就说明了它其实在训练图片和生成分辨率上呢，并没有太大的这个要求啊，不要求一定是1024的。所以说呢，在生成小图片的时候，你也不要有什么顾虑。那我们看到这个提示词放到这儿之后，我这也没有加 LoRa。
，Contrast 也没有加，那我们主要还是保证了它一个基本的纯粹性。然后呢，我们生成了一个720×720的一个图片，大家看一下，就这样一个效果。那我们回忆一下，在整个的提示词里边的关键元素都有什么呢？就是我们说的这一个女孩坐在昏暗的咖啡厅里边，然后喝咖啡啊，然后有细雨蒙蒙、光影艺术啊，那你会发现这些呢，基本上都表现得非常的棒。现在我用到的分辨率是1720×720，所以说这个女生的视角呢，其实它不单单是胸部以上啊，它其实还是比较全面的。然后周围的环境呢，也表现得比较棒。如果说我们觉得这个并不是我最终生成的一个图片，因为我最终可能是需要一个竖屏或者是宽屏的啊。我建议大家啊，做 auto painting 的时候尽量的做宽屏的啊，竖屏的呢不太容易做。为什么？你要注意，如果我是竖屏的，我们给它往下去画的话呢，这个其实是有一些问题的啊，就是它其实可能处理不了那么好。那我们在 SD15 里边呢，可能用到我们那个叫做 Lemma Inpainting 啊，那种技术可能会好一些啊。但是在 Flux 它由于刚做出来嘛，所以说呢，我们可能并不能像 SD15 那样控制的比较好啊。所以说在这里边的话，做宽屏的反而风险会更小一些。那这个怎么做呢？其实很简单啊，主要有2个组件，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组件呢叫做 Pad Image for Auto Painting 啊，这个很容易理解啊。Pad 嘛，就是我们现在要把这个图片呢给它加宽或者是加高，所以说呢这个操作叫 Pad。一般呢我们是用纯白或者纯黑，当然这儿一般是白色的，然后会给两边给它加上。要把它加到你需要的那个尺寸啊，比方说我现在要把整个图片宽度是720，给它扩充到1280的话呢，那也就是说我的 left 要加280，然后 right 要加280，然后呢我这儿就会生成一张新的图片。那为了大家看得清楚呢，我们现在把这2个都把它 preview 一下，大家感觉一下啊。我刚才说的有一些问题啊，我刚才说不是有白色填充吗？这个不是白色啊，是中度灰。然后呢，我们给它填上个 padding 的部分，让它到1280的一个分辨率。然后你要注意这儿也非常重要啊，就是这个 feathering。那么这儿呢，我写的是300指的是这个渐变的一个范围，你可以调小啊，比方我可以调成40，这也可以。那你注意这个 mask 的一个变化。那注意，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渐变呢就会比较硬啊，因为它只有40个像素的一个范围嘛，所以说呢就不像之前看到300那么大。那这个到底多少合适呢？我觉得你稍微大一点啊，你可以不用到300，可以到200。这儿呢你会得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渐变。渐变的意思是说，在这个地方呢也属于Auto Paint 的一个范围啊，那也就是它会更多的兼顾这个上下文的元素来绘制两边的东西。虽然这儿可以随便调，但是呢它有一个最大值啊。有人说我写500行不行？你注意，如果我写500的话，你注意啊，500就是这样，没有啊。为什么呢？其实很简单，你注意。如果我们现在做一个 Auto Painting 的话呢，中间呢只有720，两边呢各360。那如果你设定两边的渐变一旦超过360，这个渐变就没有办法生成了啊。就是如果我这儿设成360，我不知道行不行啊，我没有这样试过，因为这个有点太疯狂了，是吧？360也不行啊，但是可能再稍小一点啊，可能是可以的。比方我们设成320啊，看一下，那这个界面就可以做出来。所以说呢，你要知道啊，这儿可以随意写，但是呢，它并不是都起作用。那一般呢，我们要考虑中间这个元素的大小。一般呢，你可以拿这个中间元素的一半作为最大值。比方我中间这个图片是720啊，那你砍一半就360，那作为最大值。然后这儿还有一个 growth 啊，就是我们把它再扩展一下，然后这个就是一个普通的 K sampler 了。这个 denoise 呢一定要设的比较大，大概得9.5以上。如果你太小的话，这个地方是填不上去的啊。那你注意啊，我现在是320，我们就会得到这样一个图片。那这个图片呢，其实相比我们普通的1920×1080的这个图片呢，其实就会有很多的
这个元素在里边了啊。比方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椅子的部分，这个窗户的部分，你也会发现它会有比较生硬的这个部分啊。比方说这个杯子好像这儿被切了一半，因为呢我们现在这320呢可能有点大啊，比方我们设成200感觉一下。因为它在外部的这个绘制的时候呢，其实受这个主体图片的这个上下文的约束还是比较小的啊，所以说有的时候呢会出现这种看上去比较诡异的这种被割裂的这种情况。那一般出现这种情况呢，我们有2种调整方式啊。第一种方式呢，就是我们去调这个 feathering 啊，就是让它可能稍小一点，或者是呢你去调整这个 seed 就是种子，让它生成不同的图像。那你比方说我现在生成这个效果，你会发现那个咖啡杯没了，但是这边呢就会多一个这样的部分啊。所以说呢，我们要做这种东西的话呢，是需要有一些抽卡的元素在里边。我们比方说把这个调成300，它确实是需要一些这个运气在里边的啊。那可能这个感觉就要好一些，但是也会出现，你看这个头发这个地方也会出现这样的问题，包括这个杯子这儿。所以说呢，我们在做外部绘制的时候呢，可能有一些，当然你还可以改这个，那你看一下是不是能得到一张比较好的这个图片。当然还有一些方法，就是我可以用这个 inpainting 啊，就是我把这2个地方再给它画一下，就是我会把这个接缝的地方呢给它画一下，然后呢让它重新绘制一下，这种处理也是没有问题的。大家看一下，就是当你切不同的种子的时候，你得到这个图片呢也是一样的啊，就是它会有不同的变化。那么所以说呢，我们在执行这个 Outpaint 的时候呢，其实内部的这个图片的构图是非常重要的。那你尽量的要出现的人物呢，是一个怎么说，是一个完整的啊，就是不要出现身子是一半的这种情况。一旦出现了身子是一半的这种情况呢，就意味着在外部喷听的时候呢，要考虑到你的这个主体的部分，那这个就会有一些东西是不可预知的。比方说大家看一下，在这种情况下，这个效果就非常的棒。虽然这个接缝也有啊，但是呢你会发现这个整体的人物的这个拼接的部分，包括这个地方，那就会比较好看。你尽量的中间这个是完整的。我们可以看几个好的例子，大家看一下。那么这个是这个图片啊，还有这个，这是我们刚才看的这个，还有这个。那这个呢可能就好一些，因为你要注意啊，如果我们把720的位置给它画出来，它中间这个人物呢正好是在里边是比较完整的，那我在拼的时候既不用拼它的手，也不用拼它的背，那这个它出现的高质量图片的概率呢就会更多。这是这个。那我们再看一些失败的例子，大家看一下，还是这个图片。这个图片你会发现它整个的这个氛围感还是比较强的，但是你要注意，在这个地方这个拼接的这个痕迹就非常的严重。那原因就是这个人物它到了这个边儿这个位置是不全的啊，它有一半的身子需要靠外部绘制给它拼出来，那同样的问题，对吧？同样的问题。这个甚至他还尝试给它梳个辫子出来啊，就这个就更明显了啊，包括这一侧这个地方啊，还有这个乍看上去没问题，但是你看这个人这个地方，你感觉是墙挡住这个人，但是它还是比较硬的，包括这个汽车这个地方，它其实呢是不完整的啊，都属于我们后期可能还需要再去处理。那我们回过头来看我们最初的那个问题，我们对比一下，如果是普通的宽屏，你注意，这是普通宽屏的一些视角。总体上来看的话呢，其实呢整个屏幕包含的信息量是不够的，尤其是环境的，它会主要的这个元素表现在人物本身身上啊，所以说呢给我们的感觉就是镜头离人物比较近。那如果我们要是采用这个 Outpaint 出来的这个东西的话呢，它更有这种周围的氛围感和这个电影的质感。所以说呢，你要知道你什么时候才需要用这个 Outpainting 呢？就你想通过镜头表达更多的这种语言的时候，或者说你对整个这个人物的构图不太满意的时候，那需要有更多的周围元素去补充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我们才会用到 Outpaint。那 Outpaint 使用的时候的诀窍就是尽量呢，我们要保证生成中间的那个图片是完整的，尤其是人物不要再需要用 Outpaint 去给它补齐。另外 Outpaint 呢，我建议大家还是用这个方形图片来进行 Outpaint 啊，因为
方形图片的话呢，它其实由原始图片既照顾了构图，也照顾了人物，能够体现各种各样的这个内容，因为它必定和这个模型训练的这个尺寸是一样的。所以说呢，你可以在这个基础上进行 outprint 啊。今天呢就说这么多，大家可以自己尝试一下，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